帮我挑衣服，帮我弄好，然后就把我拖鞋站起来，就教我只能穿鞋，然后就在那边谢谢评审，谢谢我，就开始在他面前讲过一次啊，不行了，爸，不能说，不能说那个字了，不能说六十多年。我说你们不懂戏，他们对这个对这表演，他们都对我拍的所有的动作一点兴趣都没有。说你们不理解啦，我说这个要有个 punch 点这样子。这木易哥刚刚得奖，女儿有。他们在马来西亚玩，就是因为他们要出国玩，不放心我，所以帮我挑衣服，帮我弄好，然后就把我拖鞋站起来，就教我只能穿鞋。然后要出国之前说，然后看来，然后我就在那边。谢谢评审，谢谢我，就开始在他面前讲过一次啊，不行了，爸，不能说，不能说那个字了，不能说六十多年。我说你们不懂戏，他们对这个对表演，他们都对我拍的所有的动作一点兴趣都没有。说你们不理解啦，我说这个要有个 punch 点这样子，然后我说不行，你不能讲，反正就是在他面前练习过很多次，考试及格才。那你刚刚在台上还是忍不住有讲。不是忍不住讲，那一定要讲啊！那不是我在互导了吗？互导不这样骂人，谁会动、啊？片酬，我、啊、台湾不要想太多、欸。其实应该找我拍电影啊！我演了两次男配都有入围，就演了两次就入围两次，而且我两次得一次，中奖率也蛮高的。